我把你画成花，未开的一朵花，再把思念一点一滴化成雨落下。每当我不在，请记得我的爱。什么玩意儿可以的？我那星球跟着我就飞回老家，发个让我的。哼，我简直可爱到爆了！不，干嘛呢？在想你啊。嘿，渣男！怎么就是渣男了？因为一般这么说都是渣男。那你重新问。在干嘛呢？在刨你家祖坟。哎呦，好凉快哟，好大的风啊，好大的雨哟，人都差点都吹起泡大哟。哎呀，刺挠啊，说不上啊，闹心巴拉。哎呀，难受啊，贼疙瘩，够不着啊。我多么想有一个每天陪我喝奶茶的人，知道我的喜好，我的味道，甜度要几分。我多么想变成你最喜欢的